欢迎收听华瑞投银观点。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全球外汇市场正悄悄掀起一场看不到硝烟的巨大风暴？当所有人都在盯着中东局势，担心油价会不会失控时，全球汇市的底层逻辑已经发生根本性逆转。最让人震惊的是，日元对美元跌破关键的160大关，日本官方的全面干预正式进入倒数计时。更不可思议的是，正当市场以为联准会可能要转向，野村最新报告却揭露了完全相反的剧本。外汇经理人们正大举调整部位，积极规划新的3大货币布局。这背后的原因竟然跟联准会新主席凯文·华许的鹰派大转弯以及亚洲市场的选择性美元做空行动息息相关。为什么日本央行刚升息，日元却面临崩盘式贬值？为什么高手此时选择出手？今天我们带你拆解野村外汇策略，看懂被忽略的利差密码。野村指出，目前全球外汇焦点已从中东的地缘政治正式转移到联准会的政策反应机制。简言之，中东利空消退，联准会新主席华许的极致鹰派立场正主导全球汇市重估定价。野村的核心观点是，日元干预风险已达临界点，过去的长线策略必须立刻调整。同时，经理人正全力布局3大货币，做多欧元对英盟，做多美元对加币，并调降信心度，但维持看空澳币对纽币。在亚洲市场，则采取选择性的短线做空美元策略。我们来看野村证券做出这些判断的依据。首先是中东局势缓和。野村指出，美伊签署2解备忘录，内容包含停火60天，开放霍尔木兹海峡且免收费用。随着备忘录签署与科威特宣布增产，油价上行受阻。华瑞认为，地缘焦虑退火清除了市场杂音，让焦点重新回归央行基本面。其次是联准会的鹰派大转向。野村指出，新主席华许在首次会议释出强烈鹰派讯号，调高了经济预测与点阵图。野村预估即将公布的核心 PCE 月增率高达 0.376%， 将推升年增率至 3.457%， 加剧升息预期。华瑞认为，联准会决策已转向数据驱动突击模式，美元强势短期内拥有坚固支撑。接着是日元。野村指出，美元对日元突破 160.70 的干预起点，正逼近 161.5 高点。日央6月升息25个基点根本无法遏制贬势。野村预估官方在163前极可能进行无预警直接干预，因此已平仓原先持有的瑞士法郎对日元多头。在欧美市场，野村因欧洲央行偏鹰，英格兰银行偏鸽预估两国终端利差将达75个基点，因此将做多欧元对英镑的信心度调升至4%。同时，油价大跌削弱了加拿大央行升息预期，扩大美加利差。野村维持做多美元对加币。最后是澳币对纽币，野村将其看空的信心度降至3%。野村指出，虽然纽西兰首季 GDP 支持其升息周期，但两国巨大的现金利差仍形成阻力。华瑞认为，面对高昂的持仓利差成本，投资人需要适度调降对纽币大幅走强的预期。在这份报告中，市场最容易忽略的细节是前瞻性指引真空带来的短期高波动。野村指出，联准会未来将不再提供明确的前瞻性指引。华瑞认为，这代表全球汇市失去了导航，短期利率与汇率波动将大幅上升。这也解释了野村为何采取分裂策略，一边做多美元对加币，一边去在亚洲选择性做空美元。这种策略分流正是看重非美地区局部利差与本地驱动因素的抗跌性。面对野村这份策略，投资人该如何应对？华瑞认为，如果报告判断最终被验证，投资人需要特别关注2个维度。首先是日元干预引发的全球流动性风险。一旦日本财务省发动直接干预，日元暴涨可能引发全球利差交易瞬间平仓，波及其他高风险资产。其次是强势美元的部位拥挤风险。野村警告，做多美元的部位已显著拉长，若核心 PCE 低于预期，将引发多头踩踏。此时追高美元资产性价比已变差，像欧元对英盟等不受美元直接制约的相悖价值交易反而更具防御性。总结来说，华许的鹰派大转弯与日本官方在160大关前的干预倒数，才是真正引爆全球汇市大风暴的导火线。外汇经理人已经用实质部位做出选择，撤离高风险部位，转向欧元对英镑等利差收敛行情。在全球宏观的竞技场上，决定资金流向的永远是相对利差的绝对强度。未来真正决定市场方向的，或许不是市场期待什么，
而是数据最终证明了什么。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欢迎追踪华瑞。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